舒迪·丹奇和戴夫·帕特尔近日出席了《涉外大饭店》的首映礼。该片讲述的是一群退休的英国人到印度的斋普尔度假的故事。首映礼当天，伦敦正处于阴冷的冬季，对于出演了《涉外大饭店》这部充满异国情调的演员们来说，气温肯定下降了不少。在《涉外大饭店》，一群年迈退休的英国人前往斋普尔度假，他们的扮演者包括朱迪·丹奇、汤姆·威尔金森、比尔·奈伊以及佩内罗普·威尔顿，这些影星都出现在红地毯上。该片的导演约翰·麦登也不例外。除了亲身体验了印度的异国风情，比尔·奈伊还通过出演该片学到了一项技巧。他开玩笑说 ：“And I had to ride a motorcycle through the streets of Jaipur with Judy Dench on the back, which was very, very freaky because I've never done it before. And my whole thing became Don't kill Judy Dench.” 虽然各位影星们的角色是都退休了，但在谈到退休时，朱迪·丹奇却表示没有这样的打算。红地毯上的其他明星还包括贫民窟的百万富翁中的戴夫·帕特尔，他在该片中饰演带领退休英国人到他的印度宾馆游玩的人，没想到这次旅途却成为了他们终身难忘的冒险。这部充满异国情调的喜剧片将于当地时间2月24日在英格兰和爱尔兰上映。